青藏高原有2萬多個冰湖，這些冰湖像是懸在天上的巨型水庫，也懸在人類的頭頂。我們能做的第一步就是了解它們，而且這個行動刻不容緩。這個山很陡，這以前可能冰川都是覆蓋起來的，冰川化了以後就往上推。我從2005年開始從事冰川和氣候環境變化的研究，但很不幸的是，冰川的消融，而且消融的速度越來越快。冰川消融了以後，大量的冰湖就出現了。一開始，我們慶幸找到了新的研究焦點，但真正投入了以後，發現我們根本不了解冰湖。比如說冰湖潰決，已經越來越頻繁地發生，它存在風險，也是一個新生的生態系統。我們能做的首先就是必須了解它，而且行動要快一點，再快一點。到達這些偏遠的冰湖，單程就得走上6-7個小時。要是背着設備上去的話，來回一趟就得3天。車只能在這停，雨還下着。哎呀，最後感覺肺要炸了。我們那一次強化觀察的週期是7天，每個小時都要進行一次樣品的採集。太快濕了吧？冰湖溫度特別低，在幾分鐘之內可能讓人就僵直了。哇！夠了明嗎？冰湖的變化是比較迅速的，為了捕捉到它的變化，需要住在冰湖邊上，整天整夜待在這裏。我們其實晚上還是蠻害怕的，在我們營地周圍。第2天早上，我們是見到過熊的腳印的。我們不知道是因為我們不夠美味，還是因為熊大發慈悲放過我們了。其實身體上的壓力大家都還可以克服的，但是精神上的壓力是比較大的，因為你在湖邊可能待了幾天，但是你並沒有捕捉到冰湖突變的一個狀態，那時候其實是我們壓力最大的時候。高原上這樣的湖泊數以萬計，光靠人力一個一個跑是不現實的。有一次坐飛機經過高原上空，能看到很多的湖泊，都非常漂亮。其實就萌發了一個想法，我們能不能就是所見即所得？我們看到的這種湖泊的水色變化，它就能反映出水質的變化。那個時候老師提出想法，我們覺得是比較天馬行空的，畢竟通過顏色解讀冰湖是一條沒有人走過的路。現在有信號嗎？係，可以，有信號了，終於連接上了。在證實了冰湖顏色和水的速度關聯性很強之後，從2022年開始，我們與海康威視開始合作。在冰湖上，我們成功地佈設了真全彩視訊監測設備，24小時進行了連續的高解像度觀測。因為融化得很快，它這種顏色可能在半天、幾個小時內就會發生變化。這種變化就像是冰川變化的顯示器，告訴我們冰川消融有多麼劇烈和迅速。這個是人力在這蹲守所實現不了的。能夠從研究所看這個畫面的話，還是比較興奮的。現在我們已經累積了超過100T 的數據，那麼我們就可以實現由鏡頭裡面的水色或者圖片的資訊直接轉化成我們的水質數據，為預防冰湖潰決提供一啲科學依據。10幾年前，當我哋面臨呢個冰川嘅快速退縮，同埋冰湖大量出現嘅時候，其實我哋冇好多實用性嘅科技，我哋都仲係靠人爬上去嘛。
近幾年立即出現了這個高分辨率的攝像頭，我覺得就係、始終都係要相信人類嘅科技進步係能夠幫助我哋去應對危機。我哋經常開玩笑話，只要爬山都可以做冰川嘅研究。佢唔係一場百米衝刺，而係一場接力賽，需要一次次腳步嘅累積。我哋而家做呢啲呢，可能唔一定即刻有結果，但呢啲事呢總要有人做。成個過程就好似邊撞水系，看似係雜亂無章嘅相互交織，但係默默咁累積緊力量，等待住匯聚成光。